这也太壮观了吧！朋友们，跑2000多公里能看到这个场景啊，也算是值了。来看一下这个个头，我瞬间就变得很渺小了。朋友们，跑2000多公里到和田，只为了当地特色美食烤骆驼，据说场面相当壮观。走，我们去见见世面。哇，朋友们看一下，这是大工程呀！吃饭能用到升降机啊，也算是他们这儿了。像这么大的骆驼，你们猜一下有多少公斤？现在是师傅在给烤全骆驼拿铁丝在给它做环绕，这本不应该是工程师才做的活吗？像你们现在抹的这是啥东西？这个？这是面粉、孜然、盐。确定再没有别的吗？确定。有的话也是秘密的，不能说呀。像这个骆驼的话，有多少公斤？从400斤到500斤，生的肉400斤的话，烤出来之后就剩了280斤，缩水了120斤。烤之前是这样的，烤完是这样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哦，这缩水是真的厉害哦。哇，这下车了，这是技术活呀。像这一个烤骆驼的话，我看了一下，他们在这儿的话有7个工作人员，7个工作人员的共同协助下，他才能安全下课。你们家有多少个骆驼？这个不能说的，挺多的，100多头。100多头。朋友们，深藏不露，有没有想上门女婿的？我都有点按耐不住了。别这样说。像这个骆驼的话，你们一般多久它才能出？就是看大小，如果小的话就2个小时，如果大一点的话，有的时候烤6个小时。哇，这也太壮观了吧！朋友们，跑2000多公里能看到这个场景啊，也算是值了。来看一下这个个头，我瞬间就变得很渺小了。像这个升降机还有这个摩托是专为这个骆驼准备的。话说吃饭咱们是认真的啊。像这个骆驼的大小差不多有10个烤全羊那么大了。这个美食能用到升降机，也算是他们家了。像这个骆驼肉的话，一公斤多少钱？这个都是2种价格，一个是这样不带狗头不带肥肉，光吃肉的话1公斤给175的，然后这样带狗头的1公斤给130。行，那就给我给一个骆驼腿吧。可以啊，这边有呢。好，给我给那个。我也尝一点吧。来一点。哇。我一个女孩也喜欢吃肉吧，而且是我老爸最喜欢的。今天我算是第一个吃到烤骆驼肉的人了吧？哇，它这个跟那个烤全羊完全就是不一样，它这个肉要更紧实一点啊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纤维比牛的可能还要再粗一点。虽然纤维很粗，但是烤得很烂。它这个味道怎么说呢？就是那种香中带有后劲的，是连续性的，哇，口味特别重。哎，朋友们，大早上这样抱着个骆驼腿啃，也算是我了吧？跑2000公里能尝到这样的美食，也算是值了。和田还有什么好吃的？拜拜。